稍等一下啊，我那个，我这充点电没电了。哦，这个做直播是一个相机，不是，那是抓作品的，这个直播呢。哦，那个也能直播，只不过就是那个容易违规，它漏方向盘漏太多了，它就容易违规。它不能漏太多。来，走吧，前面红绿灯左拐啊。好，换前进档啊。哎。红绿灯左转弯。还是得多见车，看出来了吧？对。都能到是吧？行啊，您这可以呀。喇叭也没用啊，我这速度也不敢起呀。走靠右车道啊，因为右边有单独的辅路。哎，左边急飞混合了，看着车头啊。哎，该咬着刹车回了。注意行人穿马路啊。还不错啊，刚才看着有乌云，现在没下起来，没在咱这边下。对。要一下暴雨更不好练。对。主要是下雨就又没车了，就练不出来。您那个小窄马路。这会儿减点速了啊，奔中间开了，两边都有障碍物了。线就不能再采用了。就在线儿上开了。要给左右自行车预留空间了。因为自行车道全占上了。慢一点啊，你的眼有没有跟上？要开始调了，调不了就带刹车了。在这儿了。再滑就太靠左了。就没有给对面自行车留了。现在线已经不重要了，就按块走了。路边有障碍物。对。这轮一定看镜子啊。宁欺左不欺右。欺明不欺暗。好，这会儿道路比较清晰，看镜子贴左道去了。看那边啊。看车头，往远看看。别老扎镜子里啊。看看下个路在哪儿了，要做衔接。看着这大爷一直扭头啊。慢绿灯。看镜子，像并道一样来处理这个路口。太顺了。垃圾桶的地方都是口子，要小心啊。不许往我这儿就挤了，有大车。它更宽一些。没有灯。